算了。他就1公里，他加了我5块钱。走路吧，姐妹们，走路吧，4块钱呢。我孩子不住校，我小孩不住校。我去年的时候不是经常会出差吗？就是出去卖银耳呀，出去卖那个水果啊什么的。然后有的时候，因为我那时候直播的地方离我住的地方来回有80多公里，每天我小孩回来的时候没有人给他做饭吃，我就请了一个家庭教师，你们知道不？家庭教师，但是是亲戚哈，是女的，1年给他结账是1万多块钱。就是我不在的时候，他能给我小孩做饭吃，然后能辅导我小孩做作业，就是这样。我呢，在家里边呢，有时间呢我就多陪陪小孩，我没有时间我还可以松手。你指望他爸爸，你肯定是指望不了的。我没有婆婆，但是我有公公。我公公，他们家男人都心特别狠，他不会为了家庭牺牲自由，就是任何自由都不会牺牲。所以我还不如花钱请人带呢。这个是专门看他那个样子是镇上跑摩的的，姐妹们，是那种镇上跑摩的的，你知道吧？就是，但是他因为我讲话是普通话嘛，他们就知道我不是本地人。他坑我，坑我。哎呦，等一下，我出来的时候忘了给他把门关上。等一下，我给我婶婶打个电话，我忘了把他门关起来，它里面有帘子。关机了，等我一下啊。我怕他人偷他帘子。没有电话。农村好多人偷东西的，农村好多人偷东西啊，特别多。就是你把东西放在外面，第2天就没有了。我要回去还得给他关门。等一下，你去哪里呀？我本来想坐这个大表哥的车，大表哥车上面拉的那个稻草，他去田里，他不去镇上。这个人是那个婶婶家的亲戚。我带你们一直在这里晃呀晃呀。打车去打车回是吧？要等我到镇上才可以，因为我现在在乡里面，打不到车，要去镇上才能打到车。
我的中控回来了，我的中控回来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不知道回来干嘛的。看到他在那里走吗？在那里走路，我不知道回来干嘛的。我跟你讲，我是不会，就是也不知道要跟我讲什么。看见了吗？那个人在走路，就是他，这是我的中控，对，我的中控。哦哟，哎呀，我蹲一下，我腰实在疼的不行了，我蹲一下。他不是来道歉的，他不可能是来道歉的。哎呀，哎呀，我的妆都脱了，姐妹们，这个粉底不行。等一下，钥匙呢？连个车都打不着这个破地方。到镇上的时候我会留2个小车电话，以防万一。我要自己考个驾照，姐妹们。明年的话，我不想再这样子。叫他关门是吧？他应该把我拉黑了，我看一下电话。我给他打个电话啊，让他把门关一下。你等一下，把门关一下。我没有关门。我没有说你啊。没有人骂你啊。谁骂你了嘛？他说我们骂他了，就是让他关个门而已。我们刚才说，你们让我给他打电话说给他关门，是不是？没有人骂他呀。我不会开车，我只会开3轮车，我只会开3轮，还得是电的那种。什么3800，县里3000，什么东西啊？哦，我知道，我考的话，我肯定会在这个镇上找一个。这个镇上，以前我嫂子说有一个，好像是2夫妻，挺好的，就是说话啥的挺好的，然后便宜2400块钱，2400多，现在也不知道涨价了没。不去县里面，在镇上。
你到底是谁呀？我怎么感觉你很熟，但我想不起来你是谁。手动挡，我要考的话，我考个自动挡，因为我手动挡应该不行，我手动挡应该启动都启动不了。谢谢杨艳，谢谢。自动挡的不，自动挡学得快。自动挡不是说就是不用考虑油门和离合器吗？